新风机加空调要比新风空调好吗？或者说新风机加空调这么一个组合，它到底好用吗？那么今天呢，我将给我的这间房间装一部小米空调。之前2年呢，我这个房子都没有装空调，所有的房间都没有装空调。那我们新疆这个地方呢，夏天最热的时候也就是7、8月2个月3伏天，最热的时候呢，也就那么2个星期左右的时间吧。前2年呢，一直都是扛过来了，因为我这个房子通风比较好。门窗都打开的情况下，这个穿堂风还是很给力的。再加上我这个楼层呢是穿堂风还是比较凉快的。今年呢，考虑到要在家里剪辑视频，再加上这个电脑放在这里啊，热量比较大，所以呢，我在网上下单了一台小米空调啊，价格呢是1099啊。为什么选小米呢？就是因为它可以支持米家 APP 啊，互联这个新风机，包括咱们的蜻蜓空气检测仪、加湿器等等等等，就是咱们家的小米生态还是比较多的。买小米不为别的，就为了它的这个生态。还有一个原因呢，就是它够便宜。那下单之后呢，经过了大概1个星期的配送，那这个空调呢，终于是送到了家里啊。上午送过来，负责安装的师傅呢，下午就联系了我，一会儿就要过来装这个空调了。一会儿呢，空调就装在这个位置。这个位置放在这里，然后电位都留好了，然后新风机就在这个位置，然后呢，这就是我的书桌，平常剪片子都在这个位置，然后呢，我的空调呢就安装在这个位置。那这个位置呢，其实是留有这个空调安装孔的，因为我当时在装房子的时候，所有的房间都留着有洞，所以现在打洞就不用收钱了。看一下，啊，这里也是有孔的。那我的空调外机呢，就装在这个位置，挂在这个高一点的地方。安空调呢，都有一个高空作业费啊。大家说我这里需要高空作业费吗？就站在这里安装，可能得搭个梯子啊。你们说需要高空作业费吗？那装空调还需要哪些别的费用呢？大家可以说一下。那在我这个位置装空调，大家猜一猜，会不会还收一些别的费用？铜管加长费应该是不用啊，从这里到这里几乎是用不到，那肯定是用不上加长了。所以说我这个空调安装起来呢，应该是最简单的吧。安好之后呢，咱们来看一下新风机加小米空调2者合一的效果，它到底是什么样的。我给大家说一下为什么要新风机加空调呢？那首先就是外面非常的热啊，可能外面有个37、8度。那咱们在开空调的时候呢，肯定得关门关窗，对不对？关门关窗之后呢，这个房间是不是就空气就不流通了，就会很闷啊？那这个新风机的作用呢，我之前也拍过视频啊，它的作用呢就是通过这个管儿把外面的新鲜空气吸进去。那吸进来之后呢，这里面有层层的滤芯啊，把外面的空气、灰尘呀、各种东西过滤掉之后，新鲜的空气送进来。送进来之后呢，空调再吹冷气，是吧？这样的话呢，房间里就会非常的舒适，既非常的凉爽，又空气很清新。因为它抽进来的风呢是缓慢的、源源不断的往里抽，然后空调呢制冷的话呢也能跟得上，就可以达到这么一个效果。那为了证实我这个设想呢，咱们等空调装完之后呢，可以来测试一下啊。那怎么来检测呢？就得用到我桌面上的第3块屏幕，蜻蜓的空气检测仪，它可以检测很多的数值 ，PM2.5、TVOC、二氧化碳、温度、湿度。你看现在温度就非常的高，湿度就非常的低啊，这个状态是一个很干燥炎热的一个状态。所以说到时候咱们各种的设备都开起来，加湿器、空调、新风机全部运行起来啊，咱们看一下这间房间里的这个空气质量到底是什么样的啊。咱们看这个从室外抽风的这个管上面啊，全都是灰尘。咱们新疆这边灰尘有多大，你们可以感受一下。来看一下我这个新风机，它的出风口是在上面啊，就是外面的风呢，经过过滤呢，它从这里出来新鲜的空气。然后呢，室内空调机装在这，它会抽下去，然后从底下吹出来。啊，这么样一个设计，大家觉得妙不妙？妙不妙？现在安装空调的师傅已经来到了我家，正在给我安装。拆开包装，这就是小米空调的外机了。我们可以看到小米空调外机的做工还是不错的，这个散热片非常的均匀，运输过程中也没有变形。
我这个地方安装空调是不需要高空作业费的，唯一的花费就是这一对空调外机的架子，花了80块钱。好了，装好了，看一下外面。我为什么不装在这面墙呢？因为大家都知道这个空调它里面制冷，外面肯定要排热风啊，我得让热风往那个方向去。如果空调机在这儿的话呢，热风就会往这个方向来，那直接就吹到，是吧？就吹到这个过道上了，就往这边吹了。那这是我不能接受的，我一定要让它往那边吹，不要往我的阳台上来吹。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呢，就是一个我不是很专业啊，就是我有一个问题，我问一下大家啊，这个空调的管子大家看一下是不是有点长？你看，因为它原带的管子从这儿出来之后，又上去绕了一圈，然后接到这里。然后我刚才问他能不能直接从这给它切断，从这出来之后直接连到那儿去。我为什么会有这个想法呢？第一啊，是为了美观，对吧？咱们走近一点，这个管子的行程短一点，暴露在外面的短一点，它就美观嘛，对不对？就不用绕这么一圈了。那我还有个疑问呢，就是这个能效方面，这个管子的长度越长，它是不是就需要的功率越大？大家都知道这个管子啊，尤其是这种高压管，它的扬程越长，它需要的这个功率就会越大，对吧？这是一个物理的一个最基本的一个知识点。如果说从这里剪掉，直接接到那里，我觉得至少可以省掉一个，你看从里面绕这么大一圈，1米多的一个扬程，1.5米，我觉得都有，缩短了这么1.5米的扬程呢，我觉得它循环起来是会更轻松一点的，这是我的一个理解。那但是我刚才提出了这个疑问之后呢，那师傅说没有关系啊，那我也没有好再多去这个坚持，因为可能厂家设计有它设计的道理，因为它出厂就这么长的管子啊，如果要从这再截掉的话，它这个铜管它要重新做接头啊这些的，会不会不稳定啊？会不会漏气？那就另说了啊。这是我的一个观点啊，欢迎大家在这个评论区去讨论一下。那咱们再来看一下对面那栋楼的空调机都是怎么装的啊？他们的管子拉的都很长啊，你看，这就是装在里面的一个效果。好了，空调已经运行起来了。因为我这个插座有点问题，没有电啊，所以咱们先从底下引了根线上去，回头咱们找电工过来把这个插座给它修好就可以了啊。现在我感觉非常的凉快。看一下室外机的工作情况，还可以吧，就是这个排水管可能还得再处理一下，但是我感觉咱们新疆这个地方应该它蒸发的速度远远大于它排水的速度。但是呢，这个地方是一个晒太阳的一个位置啊，所以咱们得想办法给这根管来一点防晒，不然的话，一个夏天就会被晒得报废了。而且它在这个地方忽忽悠悠的也比较丑，回头我想办法给它怎么样固定一下，美观一下。刚才那个师傅说让我引根管，然后往楼下去滴，往楼下滴就算了啊，咱们不干这种事儿。那看到这里呢，大家一定不要走开啊！一定要看到视频的最后，咱们现在就要开始来测试这台空调的功耗，以及咱们房间内的空气数值了啊。那咱们空调刚装好，我现在设置的16度，那咱们现在室内温度是29度，也就是说呢，它现在在满功率运行啊。咱们观察一下它的电耗啊，现在大约是1个千瓦的这个功率，然后我们观察一下。它这个变频是怎么样变频的啊？哦，现在已经1000了，咱们刚好来检测一下它的用电量。早上好啊！昨天晚上空调和新风机开了一晚上啊，
咱们看一下现在的空气质量是什么样的。空气质量非常的好，除了湿度相对干燥一点，其他各项指标都非常的优秀 ，PM2.5 很低的一个水平。而且呢，咱们是关门关窗的一个状态啊。空气非常的好。然后咱们这个新风机虽然是藏在窗帘的后面啊，丝毫不影响它的效果。我开的是睡眠模式，它的风呢会缓慢的进来。因为这个空调已经开了很长时间了，所以房间里呢已经达到了它设定的温度。我们现在看一下它的功耗，新风机加空调只有100瓦，变频还是比较省电的。昨天我观察了一下，就是它满载的时候在1000瓦，有的时候是700瓦、300瓦、200瓦，就是它会变。目前是我观察到它电量最低的这么一个状态。我们看看昨天晚上一晚上用了多少度电？咱们昨天晚上一晚上用了1.5度电啊，就是新风机加空调1.5度电，还是挺省电的。好了，现在终于可以凉快的剪片子了啊！现在坐在我这个位置来进行剪辑呢，就非常的舒适了。